刚刚看那个片子，有没有引发你什么样子的想法或感觉？或者是疑问？有没有想要问什么？那个是纪录片，所以叫做真人真事。然后那个女生就是那个主角，就是她自己。她看了之后，有没有什么样感觉跟想法？我觉得妈妈很伟大。妈妈很伟大哈，伟大什么？因为就是在很多人放弃这个小孩的时候，只有妈妈还在他身边。对，而且连爸爸就是感觉有一点不太想要这个小孩。对。就他没有讲得很清楚，但是可以隐约感受得到。好，那即使是这样，妈妈都觉得还是有点亏欠，因为他那么吃药。所以后来不是有问说，那如果你还可以再有选择，然后说那如果环境更允许，经济更允许，我就不会让他吃药。跟小孩也说了，就当时他们的妈妈他们也说啦，他如果没有让他吃药，事实上到学校去的那个跟同学的冲突，那会造成更多的人际关系上的伤害，是这样。就看到真的妈妈，因为他疼小孩，可以吗？我看到。他也说他都听得到他亲戚在说身体他不好，然后所以也就是小孩子基本都知道。然后还有我想知道为什么芬兰教育可以让好像比较不一样的小孩也可以好好成长。你是在问为什么芬兰可以？大家知道芬兰教育大概是什么样子吗？事实上，在网络上面呢，其实大概都可以看到很多的说法，或者是目前在书局里面一些畅销书也都会有，他们不断的去提到芬兰的教育了。那为什么芬兰会被提出来？是因为他们在几年前就被世界评为是一个拥有强大的竞争力的一个国家。事实上，他们的人口是少的，但是他们是一个拥有竞争力的一个国家，所以他们才会被就去凸显出来之后，大家再去研究他们的教育到底是怎么一回事。而事实上，芬兰教育在比较早期，他们其实也是比较属于传统式的教育，但是他们也历经过一个教育改革。历经过一个教育改革之后呢，他们也重新最近很流行的语言叫做翻转，好，就是也曾经因为一个教育的改革，他们重新去认识到底教育怎么一回事，人应该要怎么被教，才能真正的激发出人内在的那个愿意学习的动机，而那个内在愿意学习的动机，那人才会好好的学，认真的学，而且学有所用，成为他的能力，是这样。那我上网去看，大家就可以看到蛮多的。你要补充吗？哦，没有，好。还有呢？对啊，所以谈到这芬兰教育，会不会你们心有戚戚焉，觉得说，到底台湾教育是怎么一回事？你们对台湾的教育有不满足的地方吗？这个先搁着就可以了。好，好。那针对看这个片子，还有没有什么想法跟感觉？或什么疑问？谢谢。我似乎还有几个暗装哈，对不对？我想一下。好，我的疑问是，现在 ADHD 的孩子有逐渐增多的倾向，不知道是因为大家开始重视这个问题，所以被检测出来的这样子的症状越来越多，还是说它一直都存在的？
那我们也知道吃药这件事情是控制他的这个都比较会稳定。那孩子在团体生活中比较可以融入在整个班级，不会被排挤。那我比较想知道，在人本的环境里面，到底要怎么让孩子不吃药，或者是说支不支持孩子吃药，来让他稳定在团体当中的这样子的生活。OK， 好，谢谢。所以你提出了一些疑问嘛，哈，对，到底我们人本要基金会，人本支不支持吃药？然后呢，那个如果不吃药，哈，那可以如何让他能够融入这样的一个团体生活？好，谢谢。好，从你们自己的经验来说，哈，他刚刚说 ADHD， 大家知道 ADHD 是什么吗？过动，对吧？或者是注意力缺失症，好，那在你们的成长过程里面啊，这样的你们有没有看过这样的人？有，好像有，好，多多少少有，是这样。好，那大家在印象里面知道吗？现在在我们的社会里面啊，除了所谓 ADHD 啊，哈，所谓过动症，或者注意力缺失，还有没有什么样的小孩？哇塞，你们怎么都知道？班上有哦，所以你看哦，啊，班上有，哎，你们都同班吗？还是不同班？同班哈，哦，现在有，还是以前有？现在有。好，来，还有什么？还有雅思，还有什么？还有自闭，还有呢？还有妥瑞哈。哎，你们为什么这么厉害？你们这么年轻，为什么都会知道这些名词啊？都是因为有同学吗？辅导课有时候会放一些影片。哦，现在的辅导课会放一些影片，关于这些的，还有吗？还有？哦，还有自由的孩子，对，这些都是比较，对，还有刚刚一开始有说那个是比较可能是幼稚，ODD 好 ，ODD 什么？我有地方抗症。你好厉害。还有 CD 好是什么？品格有问题，长大就容易成为反社会人格。C 是那个卡品德有问题这样子。好，你也有啊？你们是哦，所以你们是同一班。好，我先问一下你们什么系？智商。OK， 好，所以嘛，好，这太好了。那来帮忙描述一下这些人的特质，就直接说就好了。特质啊。对立反抗症就是你讲要怎样，他就不要怎样，硬要不要怎样。然后品格的话是他整个认知有问题。雅思是他没办法去，就是他讲话不会在乎你的感受，他不知道说，就是他现在讲的这句话里面，他不会了解说他会伤害到你，他只是会直接把他的想法表达出来，然后他的行为会比较冲动，然后他会不太想要跟别人打交道，因为他在成长的过程中，他会因为他的冲动，然后被人家伤害，然后他就会渐渐变得没办法去跟别人做互动。那个雅思又称为高功能自闭。好，再来。不是只有他们几个人责任啊，他们帮忙说啊，知道的你们也说，因为你们总是也有机会碰到这样的同学，有没有？还是他们已经很容易就被归类为可能成绩不好啊，或者是行为不好，然后我们就以为他是怎样？因为后面放那个片子，其实是希望大家去应对的事情是，我们常常因为我们看到的是表象的结果，就例如说成绩好不好，或者是他听不听话，有没有常常会犯错，我们大家后看到的都是这些表象的，而在这些表象的状况下，就你们来说，在那时候小小的年纪，你们也不可能知道这么多，那所以很容易就跟随着大人。就是怎么去设定说，哎，所以成绩不好的就是坏小孩，
好，行为不好的也是坏小孩，听话的不犯错的是乖小孩，是好小孩，就是我们很容易就是这样去区分的。可是人真的是这样而已吗？好，来再来这边呢，不要放弃机会补充哦。好，来妥瑞。请问，是不是有部片叫什么教育，然后会转分儿？他会发出，他很容易就会发出一些声音。啊？无论是这，脑内不自然发力。对，所以他需要透过一些行动，那个肢体的动作或是声音。还有了，这个好，自由大家大概有一个想象，就是他什么智商比较高，对不对？然后弱智就是智商比较低。好，其实不仅仅只有这些，因为这些是被标签出来的。好，这些是被标签出来的。你知道，其实对有一本书哦，叫做《分析不是我的错》。我本来想要帮你做一个测验，后来想算了，因为做了测验之后呢，如果没有细腻的可以跟大家一起来探讨跟研究，可能会让大家有一种误解，会误解说，哎，我是不是有病？其实不是，我要说的是哈，其实这些目前来说，它都不应该被称为是病。其实就像刚才小孩说的这会不会只是一个人的特质？对不对？你看，有的人天生特质可能人家会说他什么内向、外向，他是动作快的人，他是动作慢的人，诸如种种。可是当他可能到了某一个，或者刚刚有人说，哎，这个是因为他脑内的放电那个不平均，诸如种种。可是在美国，是像雅思跟妥瑞已经被剔除在特殊教育之外。过动症在台湾，它也不被认定为是特殊教育哦，所以他们不能，过动那个注意力缺失是不能领有那个身心障碍手册的。雅思其实也没有，可是因为它被归类为叫做高功能自闭症，所以有的医生会就帮他开自闭症，那他就可以领有所谓的身心障碍手册。那但是台湾目前来讲，其实就像你们说的哈。其实这样的人这样的孩子，看起来有普遍增多的现象。所以我说我本来要帮你们问几个问题，那我就问这个几个就好了哈。他有兴趣的你们可以去看。看一下，你自己按问自己你有没有那我们来看看，第一个好就是呢。不论成就的大小，你觉得自己现在还没有发挥出你的潜力的，你看一下自己答案哦，你自己稍微写一下好。第二个，做事情你觉得很难有组织，你自己画个圈或叉这样。好，第三个，很容易长时期的拖延，很难开始做一件事。第四个。可以同时做很多件事，但是很难有始有终。想到什么就说什么，不会考虑时机或场合是否合宜。我们很高兴的具有创造力，直觉强，非常聪明。为什么你对这一句这么有反应是什么？你们打圈来打叉？哎呦，可爱的同学，这一题你们要打圈怎么知道？好，来，再来，很难遵照规定做事。没有安全感，长期自我形象困扰。好，其实我问几题9题，再多一个好，就问10个就好了。自我观察不正确，4个好。请问一下，你的那个圈的多还是差的多？差的多，圈的多，差的多好，是这样。它其实总共有几题
看一下，它一个简单的检测大概20题啊，然后这20题你只要超过15个，好是打缺的，那其实你就有注意力缺失的问题。好，那所以你就可以看看现在大约几个，那就可以再算一下哈，再算一下那个等一下10个里面呢，可能你还会有几个。那这个我只是不是要恐吓大家哈，我只是要怎么样？你是几个？没有。好，大家不用担心哈，我们敢这样的是，我们在人本教基金工作的主管们呢，我们后来自己多少都稍微检测了一下我们自己哈，发现普遍哈，我们都有注意力缺失的倾向。好，那为什么要跟大家讲这个？就是说，注意力缺失这个东西呢，其实它有它的缺点，可是它正恰恰也有它优势的地方。包括他说可以同时做很多事啊，那当然说，所以他说啊，但是没有办法有始有终。那我请问各位，你们从小到大到现在啊，好，有哪一件事情你们是有始有终到现在没有放弃过？就是嘛，吃饭。为什么吃饭可以是有始有终？对啊，就是饿啊，你抵抗不了那个饥饿感啊，对不对？还有呼吸啊，对不对？你不呼吸行吗？对不对？而且它真的是伴随你一辈子哎，就从你一出生一直到你死亡那一刻，你不是这样吗？好，那除了这个之外，我们到底有多少事情是有始有终？其实很难哎，所以你看他一次可以做很多事，不是也是很好的能力吗？所以也就是说，可是你看哦，在台湾，它被当作是一种病。而一直告诉你要吃药，也就是说，我们没有去探讨、去考虑是环境的问题，而要这个人要去吃药，只因为他透过一些检测，就冠上了一个标签，说你今天你是 ADHD， 或者是你是雅思，或者是什么，然后你就必须吃药。而且孩子亲身也告诉你，吃这个药不是感冒药，不像感冒药，我吃了之后会怎样？会好？不会，越吃越重，所以他怀疑我是不是在吸毒。这是一个非常真实的一个历程。好，那所以让大家看到的是说，其实这些也都只不过是让我们更清楚的看到，人本来就不一样。每一个人会在他的优势的部分被看到，同时他的劣势的部分也会被看到。那我们一般人可能比较能够隐藏的比较好一些，例如说刚刚他在讲雅思嘛，好，例如说雅思人如果例如说看你不顺眼，老师说他啪啪啪，他话就出来，他不会考量太多。我看你不顺眼，其实我就是很不顺眼，我会想尽办法逃避，或者是不要跟你在一起，但是我表面上还不是跟你怎样，就这样。可是这真的是你自己吗？就人其实，在一刚开始出生的时候，其实黄武雄老师在童年与解放里面，其实他谈到哈，人一出生生出来之后，有一个很重要的东西叫做生之勇气，那是伴随着刚开始的孩子，他就是一出生他就有那个勇气。例如说，我们会看到什么？你会看到一个小孩，他只要有能力爬，当他会爬的时候，即使爬了他会摔下去，他还是会怎么样？爬。你看他的小孩在学走路，他即使站起来再跨出那一步，他会跌倒、会痛、会哭，可是你会发现小孩还是怎么样？继续站起来还是一样，还是想要走。即使他旁边他妈妈叫他不要走，他还是一定要走，然后再跌再哭，但是站起来他还是要走。就你们来说，就我们来说，这个生之勇气其实还在，只不过是因为透过在成长的过程里面，我们慢慢怎么样理解？为什么理解？你们知道为什么会理解？很好，就在成长的过程里面，不断的在环境里面，或在文化里面，在某一种既然适当的教育里面，不断的告诉我们，这个可以做，这不可以做，这怎样，那怎样，你要小心。那当然，你说他叫我小心不对吗？不是不对，而是我们认为
其实一个孩子只要他不伤害到自己跟他人的身体与生命，其实要让孩子拥有犯错的机会。因为人在犯错里面，他有机会学习到生存。可是有强调哦，是要在不会伤害到自己跟他人的身体以及生命的范围内，而并不是我们要建筑一个这个不要做，那个不要做，什么都是预防性的告诉他不要。我不知道在你们的经验里面，你心中有没有曾经有过几次的冲动？例如说，你很想去做什么，但是你后来想想之后，算了。那意味着你也曾经的那个生之勇气再度升起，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又给压抑下来了。你知道我小孩啊，他有一个36岁，一个34岁，一个32岁，但是足岁只有还快30岁，所以他在去年呢，他就跟我说，他辞掉了工作，他在一个公司里面当主任哦，其实位阶不算太高，但也不算太，就是至少他有努力。可是呢，他毅然决然就是把工作辞掉。他说：“我一定要去游学打工。”大家都知道哈，游学打工这名字有没有很吸引人？有，对不对？好，所以呢，他一副就是我要去游学打工。我说你工作到一半，对不对？好，他哥哥告诉他哦，出去游学打工的人呢，一般的大企业不太喜欢这种人，因为觉得这种人稳定性不够。好，诸如种种啊，因为就他的社会经验嘛，就跟他讲那样。他弟弟也想了很久，他还是跟他说，我还是要去。那妈妈怎么觉得？心中哦，其实没有那么喜欢。好，可是我心中很明白哦，我心中很明白，应该让他去试，因为他想要，而且他透过这过程。他有他自己可以学的东西，的确可能会有1年没有收入。你说有啊，他们去游学打工不是就有收入？对不起啊，你知道大部分的游学打工的目的是什么？游学哦，玩呐。好，但是至少他是什么？我要把我赚的钱做一个有计划性的去旅游，可不可以？可以嘛，对不对？好，就这样。所以呢，他的确。但是又透过讨论，所以最后呢，他自己找到了一个方式。的确，他真正也去在国外读了语文学校，然后也去工作了，然后现在正在游玩当中。然后我就看到他带回来的照片，真的又是去跳那个什么，那个跳伞，哈，也就在跳伞啊，搭直升机啊，然后去冰河啊，干嘛。也就是说，一些其实他在台湾可能不会做的事情，他在那边都干嘛？都去做了。就是这样。其实，在我们每一个人心中，或者你就说有吗？你去想，你小时候有没有一个梦想？有没有？我知道，我曾经带过一次课程，然后那一次就让我们大家学生呢写梦想。你知道我有一个发现，什么发现？小学的时候有梦想，要干嘛，甚至要当总统，对不对？好，然后呢，国中呢，好像就比较少。高中呢，他们说老师，我到高中以后就没有梦想了，已经想不起来想要干嘛了。不是功课不好哦，而是已经想不起来。我除了读书考试拼大学或大学之后，应该还要继续干嘛？你们这一代，对，你很老实，对不对？你看现在还不是要去工作哦？现在大部分上大学之后，下一个目标研究所。那请问你们要读到什么时候？你想读到什么时候？根据大人对这个社会的给你的讯息，你觉得你们要读到什么时候以后出来会比较安全？对不对？有没有这个讯息？好，那你想嘛，如果大家都去读到博士，那出来有什么差别？
这是一个很诡异的事情，不是吗？也就是说，回头他是说的是，从你小时候的梦想找回你的生之有气，也一样的，在我们的所谓的人本儿童观里面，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是，其实对一个孩子来说，生之有气是他最宝贵的，是非常宝贵的。而这个在我们的带领队里面，我们在看待孩子各项的行为里面，它是一个很重要的事情。所以，当他会不断的去尝试，即使他做出很多我们认为这是不该做的事情，只要在不要伤害自己跟他人的生命跟安全的身体的状况下，我们都要充分去理解他做这些事情的背后的原因跟困难。所以，我们的对待不是毫无根据的，就抓着一个口号叫做不打不骂不威胁不利诱，不是。而是我们真正对于人有一种理解，是人天生就会需要去尝试，人天生就想学习，人天生就想要知道，人天生就会不断的要去尝试，知道我的能力到哪里，我可以做到哪里，我会被什么限制，我会被什么约束。他需要透过不断的去尝试，包括他跟人的关系，他都是必须不断的去尝试。有一个论述是这样说的哈，他是这样说，他说哈，人是要其实人是透过语言，透过他的想法，透过他的感觉，用这个在跟人交往。而这个交往的过程里面，也慢慢形塑成为一个他的人脉跟人际的关系。所以我们来看哦，从刚刚的片子，或是从你们描述的这些来看，当我们教育里面的大人没有站在真正是一个要教育人的观点或了解人的观点的时候，用这样的一个方式，它其实往往会扭曲了，或者是让大部分的小孩也没有办法真正去懂人，也没有办法因为懂人而有一个对的相处方式跟模式，反而会造成一些什么，就是跟着大人起舞。所以对我们来说，我们希望透过我们的营队，能够让我们有机会帮助小孩找回他自己，或找回你自己。刚刚那个纪录片最后的那一首歌，其实是让我很感动的地方。大家有没有有一点印象？他说什么？我们要耐心的等着，他有可能像一棵小树一样长大。那当我们看到他有机会长芽的时候，心中就有一个欣喜。我们的生育率，其实就是希望透过各位，能够对人有一个体会，帮助这个孩子种下那一颗小的种子。而这颗种子，如果它有机会发芽，我们就感到欣喜。因为它有机，当它发了芽，它就有机会成为一棵树。当刚刚这些同学在帮我们讲这些的时候，那我也不能跟你说，在我们的营队里面，这样的孩子不少。但是我说过了，我们不是要帮他贴标签，因为如果真的有在读雷同相关书籍的人就知道，其实这些小孩基本上他有很多特质是很雷同的。所以你到医院去做检测，他都会给你写仪式，然后他甚至会跟你说这个，然后可能还有这个，可能还有这个，他也不一定就很明确的告诉你就一定这样。包括你说妥瑞跟雅思，他们也有很多雷同的地方。所以我们都说，今天不是把这个标签贴在这个孩子的身上，对我们来说，我们看重那个生之有气。第二个，我们接受人的差异性，但是也去理解。其实对孩子来说，他们没有什么差别性。所谓的接受人有差异性，就是人本来就不同嘛。
那人为什么不同？一个是他天生带来的特质，我刚刚说的，可能有的人出生的时候他就比较寡言，有的人就比较多话，有的人就比较内向，有的比较外向，有的人动作比较快，有的人动作比较慢，有的人比较有趋避性，就是他会比较保护自己，有的人就比较冲动性。因为这样，可是又透过他在跟人的互动的过程里面，人们也不断的去加强这样的印象，而形塑成那个人会变成那个样子。所以一个会打人的小孩，除了他自己可能有语言上表达的困难，可能有他想法上表达的困难，可是他最后会变成一个一直要用打人才能够表达他自己的一个小孩，其实他是有很大的困难。他并不是以打人为乐，虽然打完之后他在那边嘻嘻笑笑，回头你去问他，你干嘛打人？对，他常常跟你说，不知道，没有啊，我想跟他玩啊，然后你就开始去教他，你想跟他玩啊，你就不要打他，有没有用啊？如果你一开始就讲这个，没有用。教有后面部分是你要先去了解他打人的困难是什么。我们最常看到的是有一种人很容易被打，就是嘴巴比较厉害，然后有一种喜欢打人，就是嘴巴就是表达比较困难，然后只要两种凑在一起，你就发现这种事情会很容易发生，对不对？那当然，我并不是说那个人该被打，不是，而是说当大人或是周遭的人没有办法帮助他们两个互相去看到他们彼此优势的地方跟弱势的地方，去接纳，就是支持那个优势，而去接纳他那个弱势的部分。就例如说，有一个人，有一个小孩，他的表达是比较困难，因为人家说他什么，他就很气到后来，第一个可能他没打，第二个他可能就打下去了，就去知道说他那个如何，他要被教，他如何去处理他被这样说的时候那个心情跟情绪，而打人只会让别人更误会他而已。可是他那个心情跟情绪是需要先被知道跟了解的。所以所谓的少差异心，其实少分别心，就是说，事实上对小孩来说，他原本不太会去说这是好人，这是坏人，其实不是。所以你会发现，小孩他碰到只要对他友善一点的，他都会很容易的去亲近他跟靠近他。可是他对他不友善的人，他也会很容易的想要去不敢去靠近他。所以在这里，我们在对待人这个部分，就是我们如何真正的去了解孩子，而从孩子的行为的表现去看到他背后。他可能有的想法，或者是感觉，或者是他的困难，因为我们理解每一个人天生就不同，所以即使在同样一个行为的状况下，他都有可能有不一样的成因，而那个成因，我说可能是天生特质，可能是来自于家庭的因素，可能是这个社会的文化的因素。因为人跟人之间，包括行为，包括特质，它是会被增强跟被形塑出来的。这就为什么人比较机器人在谈不打不骂不威胁不利诱。好，另外其实我还举一个小例子，就例如说，在我们在谈怎么样跟孩子沟通里面，了解孩子里面啊，例如说我们在聆听这个基础上面，我们也并不鼓励说你要一天。大家都很容易误会说人本是要我们什么都要称赞小孩，其实不是赞美这件事情不是只是为了去讨好小孩，不是只是为了说为了让你不要做一些奇怪的事情，所以我去肯定你，不是。其实赞美有一个很重要的部分是，它其实也会去形塑一个人的人格，所以我们不期待，我们不希望大家用交换式的方式来赞美小孩，例如说，他今天帮你做了一件事，好，然后你就说：“某某，你好棒，你帮了我一个忙。你好棒，你帮了我一个忙。”我们比较不期待是用这样的语言，因为这样的语言就代表什么？你很棒，你帮了我一个忙。好，来您说。
对，因为你做了一件事情，所以你才值得被称赞。那你就看哦，所以旁边没有被你称赞的人就会看着了，看什么？就都不棒。对，是不是我们都不棒？好，所以一种是他1次、2次、3次这样，可能这孩子就开始觉得怎么样？他可以觉得说我是不好的，他才是好的。那算了，我永远跟不上他。有一个学派他是这样说哈，一个人如果用正向的行为没有办法得到肯定，他就会有机会用负向的行为去吸引别人对他的注意，跟印证他的存在。就是说我得不了第一，然后我就怎样？我每次都得不到，我就干脆用另外一种形式，至少没有看到我。其实刚刚那个片子里面的那个女主角也有一点点这个倾向，因为对她来讲，她小时候不是那么清楚。她说我又不是每一个人都可以得第一，那她在学校不是很容易跟人家摩擦嘛？就是她心里有一种就是我永远没有办法扮演那样的角色，可是她不知道可以怎么样。那所以她可能有另外的一种状况。后来是她到了她上了戏剧系之后。他自己可以透过一个学习过程，然后他被看到了，他就不需要再用那样的方式去对待别人啊。所以问我们，如果从郭仲这个来看待人本怎么看待人这件事，就是我们认为用药没有办法解决这样的问题，我们认为只有用爱，因为。爱这件事情让对方感受到被关心、被看到，而他会试着，因为他感受到了，他不需要用一些其他的行为来吸引你的注意跟关注，那他自然就可以在这样的环境里面慢慢去减少那样的行动。目前其实已经有不少的研究发现哦，事实上这真的是有效的。但是没有错，他的家人会很辛苦，因为呢真的要好好，真的要很花心思陪伴，还要能够忍受旁边的人说你不会教小孩，说你怎么生出一个这样的小孩。我举一个，其实我带过几个因为我以前的工作除了在这边当主任，不是只是在那边做主任，我们要去带很多小孩，而且有时候带到一些比较特别的小孩。那曾经有一个也是雅思，他是领有那个身心障碍手册的小孩，可是你可以看到，他还算是，我认为他还算是在那个边缘哦。为什么？例如说小时候他妈妈带他去海参馆看那个白海豚，那白海豚不是会滴滴这样叫，对不对？好，他可以为了想要养那只白海豚，他搞不清楚那只白海豚不是你一般人可以养的。好，因为他还小，他可以回来哦，连续叫了1年多白海豚的声音。然后长大一点呢，因为想要养猫，他可以连续，只要碰到人去他家里或干嘛，你们也养猫吗？没有，我家也有啦哈。你知道吗？他可以碰到他觉得可以信任的人啊，就是他跟你觉得可以比较接近的。他就对着你喵喵到现在，高中了，他碰到你，他就告诉你，猫是可以什么？猫是有胡须的，不然的猫本来就有胡须，我还没告诉你，对，猫是可以摸的，猫是可以干嘛？就每天一直跟你讲猫，一直跟你讲猫。好，即使他妈有的听到真的很烦哦，跟他讲说不要再讲了，只要你不发脾气哦，他照讲不误。可是你一发脾气，他还是看得懂。可是那个发脾气有没有意义？没有，因为他下次再讲。也就是你如果能够理解他是这样，好，那这个事情绝对不会只有在这里哦。你看他那时候国中要升高中的时候，都要考模拟考，对不对？你知道吗？他就睡觉。还好，他读的学校呢，算是一个还蛮不错的学校，就是说呢，老师可以接受他趴着睡觉。而且他是一个字都不写，那不写的原因是什么？老师有个有趣的状况，就是当他看到那题不会，我们不会就把它跳过去，对，后面写你再回来，他不是，他看到那题不会，他就一直看着那一题，他可以看到下课。